它里面有它的重量。还只有2个，那它会加强上面，所以做多一个这个。它的重量，它板子都是上面承重，对，往下沉，会抵抗地心引力。承重比较多的是上面，下面比较没有承重那么多。直接用手拿。直接打那个。可以。这个是什么？这也可以磨一个刀头就对了。我就是贴皮抄出来的，对吧？在哪里？刀刃在哪里？它刀刃在哪？这个是这边过来一点，这样过来可以过来。调过来一点，这边都很密嘛。刀刃在这边就对了。这个是钉子。我转紧一点，它就往外转，往这边跑。长期往内跑。对。哎，这个是调的不够。你看它卡，刚好卡住。一条就是它是往前后这样排出来的。往左右。过来一点，有没有？过来一点。你说这边有缝是不是？要不要再调？好，这边等一下再推下去。那个用泡刀就可以泡。我已经调到极限了，没关系，反正你知道，你现在知道它怎么用就好了。我已经调到极限了。然后你刚才调这个目的是，我如果还要再移的话，必须把整个螺丝通通往内。不是你刚才调这个目的，调的目的是让它缝隙少，是不是？啊？你这个你刚才调的目的是让它关起来缝隙这么稍微变小。我们才想多危险，哪一天就办500。这个放不下去，这个头太大了，有没有头比较小的？第一个角，第一个主角这样歪歪的吧？这个往上它是真的都是这么长，只有这么长。那你要先锁好，再下来一点，再往下，你要先钻一个角，然后你再给它试试看，再给它试试看。还有一个来放空间给你，还要拉开可以。可以啊，等一下，没有关系，我可以调啊，等一下再调。这样好。今天时间不太够了，要不然本来这个东西都可以让你们练习的，好不好？哎，对，今天时间不太够，等一下要讲那2堂课，这我都。老师让我们做大概就到半夜，做到下课。做到半夜。下课也有兴趣留下来做。让我们做，到下课还做那个，还没开始关门，再打一个凹洞。9点半开始执行，11点关。高中放弃吗？第2天买个新的，然后合适。没有，现在从头看一遍，知道怎么做了。对啊，这样就好了。至少知道怎么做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只知道饭也不好做。看起来简单，你没有从头看一遍，根本发现。钻洞。好，可以。然后这个可以固定那个火，开的时候再开一遍。对啊，我们有设计。不会，我真的是技术那么烂的话，就很差了哈。不会。那个电钻那个钻尾2分那个装了吗？装了哈，好，谢谢。啊？还有一个。哦，好，我刚看到这个没锁，这个没。好，还有一个。电钻，电钻高，电钻它接的，
梁都有了嘛哈。好，电钻来，好了，电钻呢？先大洞。这只有点大。对啊，有点大呢。我换一只小的哈，这里也有小的。有啊，那你就先出个价，你就是当底价了。这小1号的有一只小1号，哎，这可以。不然你愿意买就先。这个要装的准，这个要装的准一点。如果都没人要，那你就买。你这价钱高就不用。哇，这把收起来，我这人家被踩到会跑出来，会弄脏。白胶很讨厌，碰到都要用那个水去消下去。松香水，水就可以了。水就可以了。白胶是用清水，一般清水就可以。它不是干的湿掉就好。也是可以啊，可是它还没有干以前，你就弄得到处脏兮兮的。你看我现在我的铁锤也碰到了，啊，黏巴达的很讨厌。啊，你马上要擦，要用那个湿布，湿的布就很好擦。以后如果有溢出来，要马上处理，要不然被人家踩到，哇，那就很麻烦了。那到处都是啊，走到哪里印到哪里。这里是。对呀、这样。刚刚我拍了两个中心线，因为家里的那种柜子大部分像3切、5切，差不多2切、4切啊。它深度有60的、45的，一般来讲都是7切、7切。哦，可以了，可以。像我们基底第二那种柜子都有，对，这无所不会。其实你可以把它是要开2分板的时候就开一个，没有，它这固定然后就要那个锁就要固定，整个抄回来的你要的。其实你应该是先量家里，家里有多宽，对不对？量家里，然后去地亚那边看一个比较接近的，然后就量它那个量那个量回来也用。做2边。它如果那个面要漂亮的话，就买美耐板的那个面，那做出来以后就剩下这个边缘需要修饰一下的，正面就美耐板。那我们当场拆了，没有拆，它不要拆了。你要带着回去啊！你要叫什么？你要叫什么车来载？多大个？拆了回去再组装就好了。不行，它这个用白胶，所以拿不掉。对啊，不好拿。而且它钉了很多钉子。那块小发财车，护目镜，护目镜。是说刚开始要有那个护目镜，对了，美耐板都是放外面比较好看。对，我们不放外面比较好看。这个美耐板，这个广告被这装饰的，你可不可以搭什么两面板啊？我这样我们隔天就没办法。哦，加班，下课。可以扣住吗？可以扣住了哈。90度一转就可以扣住。哦，你们也有买哈？有，你帮我等一下。戴个眼镜比较好。插头拔下来，里面。这个吗？好，还是老花眼镜。好，这个对，我拿个凿刀好了，比较快。好，谢谢。很多年的经验。你一两踩点下去就它点就不准。知道，直接多钻好几个洞。它不行就拆一下。完成的时候会天窗百孔。在里面挖紧的，在里面挖紧，在外靠的一百几个多条，变成毕业来对吧？里面多钻2个洞，没有人知道。
好，哎，对准，锁住了。哎，好，这边设。它这个哈，它这个一锁起来哈，还有一个扣的功能。哦。你看，它这样锁起来，锁起来之后，顺便就把这里扣住了，扣住了，扣住了比较不会动了。还有这个功能。家里连续机还可以锯啊。差不多是这样子。装手哎，哟，不容易。对。好，量中心点嘛。对，量中心点对，5分。放在这里好了。这一点粗的锁伸出，锁片伸出来那一点。中心点。中心点。哇，有这么大的洞，像固定它这么大的洞。这个范围有点不太够了，把它再弄大。对。对它的构造。差一点，不够，差一点点。刚刚买了一只太大了，我买了一只5分的。我本来是想说，看能不能买到跟我房间门一样的，的那种锁，结果来这里买又买不到同款式，只能买到这种，所以就规格又不一样。基本上因为如果是一般的话，都一般是肉片的话。他我买不到短的，我想说，我问说你这边有没有比较短的？他说没有短的，变成凸出来。对，变成凸出来比较多。凸了一截出来。凸也蛮好。